顿中，呼吸，慢慢呼吸，能听见阿姨说话吗？小丹子涵一定没事的。我会听阿姨的话。你出最乖了。我刚才看见黛西了，黛西在天上飞得好高好高。再坚持一下。 明天你就可以下地走路了，啊！嗯，子雅，嗯，传荣宁会答应吗？在我看来，答应和不答应都是一样的。答应了，你就得要等3个月；不答应，你就得要等2年。这怎么能是一样的？差这24个月呢。你有没有想过，在这24个月，你等来的可能是一个不一样的容宁。 不一样的容宁。嗯。听大姐。子阳，那你们先聊，我先下去了。嗯。听大姐，你跟荣宁谈的怎么样？听大姐，你说话呀！先什么都别问，我想自己好好想想。 回来了，哎呀，丫头回来了，快坐这儿，我热饭去。好好好，坐坐坐，快快快，我去给你热啊。快坐下，累坏了吧？嗯。喝点茶。圆圆，嗯，那个小炖猪的病怎么样了？已经稳定了。那确诊了没有啊？还没有呢。这，他的父母你们没通知啊？我是想等免费的申请批准下来以后再告诉他爸妈的。 这事儿，哎，我说老太婆，请你们院领导开个绿灯吧。我们都已经安排了，就等着院领导讨论通过呢。圆圆，嗯，那个手术方案定下来没有啊？现在动不动手术还不能确定呢，我不知道妈跟李院长是怎么说的。之前李院长是希望能请北京的专家过来会诊。老太婆。 这救人如救火呀！倒是快点儿，你看你这事儿，我……你完没完呢？你先赶紧让他吃饭吧。你说这事儿还不都怨你吗？把人家都给轰走了，要不圆圆能愁成这个样子？那怎么是？好了，赶紧上去，赶紧上去，赶紧上去。好，我不跟你一般见识，我转移战线，转移战线。嗯。 快跟妈说说怎么个情况。妈，我想明天去找趟汤娜，争取把那份资料留下来。这对后面的手术真的是特别有帮助的。这事儿好像没那么容易吧？汤娜这个人办事滴水不漏的，原则性非常强。不管怎么样，我都想试一试。 江医生，快到了，再快点，照顾好自己，啊，好。好了，宋到这儿吧。怎么总还是觉得不放心你呢？你就放心吧，我看得到，你的眼睛里面有我。拜拜，再见。 姐，汤娜呢？她刚进去啊。你找她有急事儿？没什么事儿。哎，你怎么没回上海啊？我还有点私事没办完。嗯，跟我一块回去吧。
周总，那你就自己给我保重了。有什么事来找我。好，谢谢袁媛姐。听娜姐估计今天下午就到上海了，你可以打电话给她。嗯，我知道了。那我先走了。门挡来电说，有位山东小老乡找您。谁？是个女孩。让她进来。是。我怎么说脏话了？说了，你刚才说老子。哦，老子就是脏话。当然是了，不许耍赖皮。那怎么办呢？你说了，就得跟我道歉。还得道歉？好，怎么道歉？喏，我想吃你的面。好，好，你吃吧，我给你拿碗啊。哎。哎呀，行，意思就意思啊。
挺好的，面色红润，两个小眼睛炯炯有神的，鼻梁挺拔，一点也不像伏地魔。伏地魔是什么？邪恶的魔法师。嘿，好，评价不错。嗯，好，你也吃了我的面了啊，也喝了我的酒了，咱们就算是好朋友了吧？嗯，好啊。作为朋友，得互相信任，开诚布公，对吧？老哥们儿，你有什么话就直说吧。嘿，我要成老哥们儿了。好，那我就说了，我实话告诉你吧，我不能帮你把荣宁调走。为什么？这是一个老哥们儿的原则，也是一个军区副司令员的原则。那荣宁怎么办呢？当兵是他自己的选择，他可以选择继续留在这里，但是不能选择半途而废。半途而废就是逃兵，是废物。别哭啊！那我呢？我怎么办啊？等着他，等他成为一名真正的军人，一个堂堂正正的男子汉的时候，跟他订婚。好了，祖祖，部队有部队的规矩嘛。哎，祖祖，我过两天去参加军民共建慰问演出，到时候我可以帮你去问问他的意思。真的，子阳？哎，那要不你带我一起去吧？我想亲自问问他，这不太合适吧？子阳，好子阳，我就亲眼见见他，看见他没事就行了，见他一眼，一小眼。可是这不符合部队的规定呀！你这么温柔，这么体贴，这么善解人意，你怎么忍心看我难过呢？是不是？好吧，我答应你。不过你也要答应我一件事儿，一百件都行。你要先跟我一起学藏族舞蹈，不然你去了怎么演出啊？没问题，舞蹈啊可是我专长。告诉我，我手里拿的是什么？枪。没错，这是一把95式自动步枪，它威力大，精度高，最重要的一点，这是一把无托枪，弹夹在握把后面。枪的重心在弹夹上，这样的好处是，即使在单手射击时，也能保证一定的射击精度。你们每一个人都是训练有素的集体兵，要适应各种各样复杂的战况，明白了没有？在未来很长的一段时间，你们将与他朝夕相处，形影不离。现在心中跟我默念，这是我的生命，没有他，我将一无所有；拥有他，我将战无不胜，所向披靡。是。远处100米，就是侵犯我们的敌人，是我们必须消灭的目标。靶色中间的白色圆点，就是敌人的心脏。现在给我瞄准它。荣宁啊，你的手握得太死了，要握实不握紧，懂我那意思了吧？好，你再来感受一下，手都酸了吧？对，握实不握紧啊！我跟你们说啊，弹孔准星敌人3点一线，把70%的注意力放在你的弹孔和瞄准线上，剩下的30%都放在靶心，就是敌人的心脏上，明白了吗？明白。乔二，你的腮帮子在哪儿呢？干嘛不把枪贴到你的屁股上？报告，射击。
啊，放松放松放松点啊！你看你这身体都硬成什么样了？是，你记着啊，你把注意力啊，都集中在对面靶心那个白点上。嗯，把注意力放在白点上，你就能松弛下来了。明白了？明白。好好感受一下。是啊。谁放的枪？怎么回事？包大志，十环。我没扣扳机啊。报告，我的枪走火了。你紧张什么呀你？丢不丢人呢你？对不起班长。留下来点。不行啊，食指的第一关节啊，轻轻的放在板机上，你记着啊，一指动，全身静。如果这个时候身体略微晃动，你要学会屏住呼吸。感受到你们的枪了吗？是。感受到自己的心跳了吗？是。把你们的士气都汇聚到枪膛的子弹里。轻轻扣动扳机，把进犯我们的敌人送到地狱去。是。好，准备，射击。啊，十发子弹，95环。可以打得更准一点儿，这已经打破了雪鹰的新兵记录了。高兴以前是棒球运动员，手感和直觉都不错，这成绩对他来说就是个开始。荣宁呢？荣宭怎么样？93环，也不错，但是就差那么一点点。嗯，你知道为什么吗？他以前是玩格斗的，他一用力，那手指就自然发力了。他扣扳机的时候。准星就会自动偏离。明白了，进入个人技能特训阶段，我会注意的。着手准备个人技能特训的工作吧。来，是。同志，站住！这怎么了？同志你好，请退出警戒线之外。哦哦，好。小同志，请问一下，这里是雪鹰大队吗？是。太好了。同志，请问你有什么事情吗？我都是到这儿来看我们家娃儿的。哦，你儿子在哪个单位？就在你们新兵连呢。他叫鲍大志，是有远大志向的大志。他是我的儿子，我是他爹。同志，这个是我们家自己种的，让你尝尝。同志，尝，没有，请退出警戒线。能不能看在咱们家儿子鲍大志啊，将来也会是你的战友的份上，向你们领导通报，让我进去看一下娃娃，好吧？就一会儿。好吧，我进去通报一下。好，谢谢。小同志，同志，你可以进去。请注意时速不要超过15公里。按照指示牌前进。谢谢。谢谢你不去。谢谢啊。哎呀，不好意思，还让领导同志们，你好，鲍叔，路上辛苦了。领导辛苦。这位领导是？爸，这是我们连长。哦，新兵连长许文强。连长好，连长好。
这是大志的班长。哎，班长，班长好，班长好。爸，哎，你咋个不打声招呼就来了吗？我来，是不是影响你们工作了？爸，我跟你说了，新兵连期间全封闭训练，不要来探视。你这来，啥子影响吗？我大志，怎么跟你妈说话呢？是这样子的，这个我看见他来信说他进步了，这个我就高兴，一高兴了，这脑门一发热，我就装了一车计程，开着车就来了。哎，你看看，我光说了重要的事给忘了，等等啊，等等啊，等等等等等等，啊，等等。哎呀，这啥意思？哎呀，心意。来来来来来，爸，你这是做啥子哦？这是自己家种的，哎，自己家种的，哎，纯天然，一点这个污染。这谁呀？跑这儿卖水果？包大傻他爹呗。什么情况？送你卡车水果？没错，连长，你们不信，我吃给你看。哎呀，娃儿好吃的很。来，娃儿，你吃一个。哎呀，甜得很。吃。我将来呀，还想在你们西藏拉萨发展呢，准备在拉萨租一块地，专门种植这个优质的地橙，名字我都想好了，就叫高原地橙，怎么样？到那个时候啊，你们连队的水果我全包了，免费。爸，哎，你乱说啥子嘛？这里是部队，又不是菜市场。什么菜市场？这是，快吃。宝叔，如果我们要收了您这东西，那就违反纪律了，是要受处分的。对啊，宝叔，你看，你得理解理解我们。哎呀，这个连长同志啊，这个班长同志啊，你看啊，我们这个乡坝头来的人，这个都是真心的。这个可不要因为这个事情怪罪我们家娃儿啊。哎，你不要说了嘛，越说越不沾边。宝叔，你看你说哪儿去了？来，你多虑了。来，吃，三班长，吃。是。好吃，好吃，很甜呢。哎呀，哎，包大志，你家这品种不错呀，这么甜。连长，那这一车计程就算收下了。心意呢，我们留下了。哎，好。但是这橙子呀，我们不能收，还得麻烦您再等上去。哎，这可，哎呦，包大叔，这是部队的规定。爸，那连长他们很忙的。哦，很忙啊，那忙你的，忙你的啊，好忙。哎，包大叔啊，您来这一趟不容易，这一来一回几千公里的，要不在连队啊住个一两天？哎，对，待一晚上，明天再走。好，爸，你看你，连队训练很紧张的。我很紧张，那我还是回去了，我还是回去了，我还任务要紧，我家里边有好多事呢。包叔，那也不着急，休息一晚上。啊，大志，还不跟你爸说说？班长，我爸没的事，就不给部队添麻烦了。对，我没什么事儿，就不用麻烦部队了。啊，我呀赶紧赶路，也好找个旅馆住下。啊，你看，我说，不劝了，不劝了啊。
哎，大志，这加点菜。啊，是。今晚上吃饭。哎，老包，老包，你过来一下。哦，啥子事哦？你爸来看你了。哦。那咋要走了呢？家里头有事吗？那话没说两句，饭也没吃一口，那岂不是白来一趟了？哦，我跟你说，老爸，你爸真是老好，开这么远的车就为过来看你一眼。哎，哎，你们说咱们连队怎么回事啊？也不盛情挽留一下，款待款待。就是啊，菜多好。啊？干嘛呀？还生我气呢？你说咱俩这么好的关系，这么亲切，闹点矛盾，有点摩擦很正常，是不是？这样，我给你出个主意，你听不听？你又要出啥子馊主意哦？你呀、啊，下来跟你爸合计合计，让你爸多来几趟，把动作搞大点，争取成为咱们 C 战区爱兵英军的模范，树立个典型。这么一折腾，你可就发达了。我回厨房去了。哎，你，老包，老包，老包，我来吧。怎么不去送你爸？我要赶到厨房帮厨的嘛。这不是理由。其实我挺羡慕你的。羡慕我？我一个农村娃儿，有啥子可羡慕的吗？你有个真实的父亲。林长，哎呦，林怎么来了？包叔，您怎么睡车上了呀？啊，我这人挺好的，挺好的。好什么呀？走，跟我回单位，单位有招待所。啊，不用了，不用了。首长，我不能去招待所，我要去了招待所，我们家大志该不高兴了。您睡车上该感冒了，走走走。不用不用不用，首长，我呀。就想在这里看看咱们家大志在这儿出操的样子，看完我就走，好吧？首长，您住招待所，明儿一样看出操。哎呀，走走走走走，首长首长首长，不争了不争了，得赶紧回去休息。来来来，快快快快快快，没事，回去休息，回回回回。回回回回回！咋了？想你爸了？嗯，也不知道他到江达没有。这么晚了，我估计啊，你爸肯定到了。是，班长，那边住宿方不方便啊？那边啊是县城，找个旅馆睡个觉应该还是挺方便的。班长，嗯，主
要我爸他眼睛不太好，开夜路不放心。哎呀，哎呀，我说你包大志啊，这个时候开始想着关心你老爸了，你早干嘛来的呀？我主要是不想给连队添麻烦。哎呦，你看你想的问题啊，要我说呀，你是这地方有问题，下地想。大志啊，你好好的想一想，动动脑袋。我那天晚上跟你说那些话，啊？嗯。你爸呀，人不错，挺实诚的。过去看看，还不快去！我到这儿。是。爸。婉儿，你咋个睡车里吗？爸爸，这不是想看见你训练的样子吗？我都怕耽误了你出操的时间，看不见了，看不见了，多可惜啊！好玩，你看你，你看你玩，你。만초된라점점나나충세요댄도점겨라중나소야라이나라시베충세요댄도점베하라이나라시베충세요对，子阳，我太高兴了，我这跳舞啊，就像谈恋爱一样，让人全身都充满了激情。나이나라시베충세요节奏快一点啊！点路点啦，种种，나라총세요天도좀겨라중나소야라나라시베총세요这是什么呀？
这是黛西，骑在上面的是我。嗯，那阿姨呢？在炖猪身边的就是阿姨。阿姨这么矮吗？不是阿姨矮，是炖猪长大了。哎，那这个呢？长着山羊胡子的是谁啊？这是我的兵，像不像？这什么呀？格桑花。这怎么画的跟个雨伞似的？这长毛的是谁啊？原野叔叔。新兵炖猪。到。因为你英勇对抗病魔，组织上特别批准授予小炖猪同志二等功奖励，外加酸奶蛋糕一块。是。李毕，来。哎，这个不是你的，这是你圆圆阿姨的。我也有啊。那当然了，糖醋排骨。行，一会儿吃。来，吃蛋糕。自己吃。嗯。哎，手术方案怎么样了？专家觉得还不够成熟。那你打算怎么办？我考虑了很久，觉得还是应该给汤娜去个电话。管他要艾森曼格的资料。这份资料会起到很重要的作用，会对手术方案提出建设性的意见，最好能得到荣教授的支持。他毕竟是这个方面最权威的专家。你觉得他能给你支持吗？你怎么这么问呢？宁小溪，那是他爱人。当年他研究这个课题最难的时候，荣志月不但没帮他，还让他一起回上海。也许当时他有自己的苦衷。苦衷？什么苦衷？他这是在拿资料换荣宁。我不了解荣教授，也无意为他辩解什么。可我总觉得，一个拥有这么多成就的医学家，应该具备伟大的情操和理想。最起码，他曾经是那样的人。也许，这就是小溪阿姨当时被打动的原因呢。圆圆呐，有的时候，你比我更理想主义。也许吧。西藏那边来电话了。是荣宁有消息了？不是，江圆圆打来的，说那个叫炖猪的男孩病情日渐恶化，需要马上做手术。军区总医院希望得到你的帮助。他应该先去找他的父亲袁十八呀。这是两件事，不应该混淆在一块儿。这不是你的提议吗？亲爱的，现在关系到的是一个小孩的生命。你不要危言耸听。这份资料起不了决定性的作用，他们要做的工作还多了去了，不是一朝一夕可以完成的。但最起码你伸出过援手。别忘了，我也需要帮助啊。我真没想到你居然变了。你也一样，回来之后好像也变了。是吗？什么原因？我不知道。真是太感谢你们了，这上个月刚演完出，这个月又得麻烦你们。应该的，新兵们刚到高原，我想应该都挺想家的，所以我们再次过来慰问演出一次。谢谢，那行，你们先排着啊，我去忙去。哎，连长。啊，还有事儿啊？我想向你打听一个人。打听个人？嗯。谁呀？他叫荣宁。荣宁？哎，九二。哎，怎么样，连长？别嬉皮笑脸。这样，我还有事儿，我先去忙，让他去帮你找。好，你去把荣宁找来。哎，好。哎，你就是乔二。对啊，我就是乔家大院的乔，一二三四二。你叫什么呀？我叫次央啊。次央？嗯，次央肯定是美女的意思，是吧？你能帮我找一下荣宁吗？找荣宁啊？嗯。好。行，等着吧。
我已经找到荣宁了，他们过去找了。谢谢你，江。你找我？